来到热情的南台湾，我们不但感受到浓浓的人情味，还有南部的艳阳相伴。结束了拉胚的挑战，我跟呱呱在美浓的最后一站要先去吃吃冰、消消暑，因为我们还有一项最终体验，要把客家文化穿上身。弟弟，反酸粉好吃吗？好吃，超好吃，对不对？我也要吃一个。哎，还有你爱吃的西瓜，哎。哦，好棒哦！你看我的冰淇淋，好多颜色哦。缤纷的水果冰帮我跟呱呱消暑气。我们在美浓的街道上走走逛逛，一边运动一边欣赏这里的一景一物，每个地方都好有味道呢。走着走着，我跟呱呱来到老街上的懒散店。阿婆，鸭凉懒散有什么特色啊？台湾人要做西的虾油嘛。一個手嘅本上做長長，廿把轉做7分熟、8分熟，拿來做乜嘅？做湯嘢用，有冇？也做湯嘢。還有一個上夫，嗰個利用因為蒸一兩三嘛，就冇湯嘢咩？廿把轉也有一個湯嘢，一個要做一個湯嘢。人天氣我愛古來的好嘅有冇？就把。总会是吹鼓来安呢。听了老板的介绍，才知道原来客家的传统懒散藏了许多的小巧思，用途相当多元。我问呱呱亚凉散有讲吗？呱呱说他也想尝试看看穿上懒散是什么样子。阿婆，亚凉散我给你试穿吧。可以呀、好，就对啦。谢谢阿婆，我们来穿穿看好不好？来，走困难。哦，帅哟，好可爱哟！第一次跟呱呱一起穿上懒散，不知道适不适合我们。我跟呱呱的懒散亲子装是不是很令人期待呢？阿婆，亚凉散有奖哦，有奖哦，真的好可爱呀！阿婆，你看帅不帅？帅哦，东江。宝贝。客家懒散有传统的，有改良的。妈咪，我们穿的就是改良的蓝衫吗？对哦，那我们来问问大家，亚凉散有奖吗？